欢迎继续收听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《无罪谋杀》。他虽然每次都幸运地活了下来，可是那些生不如死的恐怖遭遇已经快要让他崩溃了。从化妆间那次血案直到现在，他没有一天晚上不用安眠药才能入睡。他现在最担惊受怕的是，他根本无法预料那个夜魔什么时候还会突然出现。这个戴头罩、穿破大衣、绿眼珠子配纽扣眼，外加一张歪斜嘴的怪样，已经化为他心中最具体的恐怖形象。他牢牢地嵌进了他的生活，让他无时无刻不提心吊胆。就在刚刚，唐青飞突然又把一些掩盖真相的东西给掀开，露出了隐藏在恐怖背后更深的东西。潘杰目瞪口呆，之前的恐怖都是来自于外面，而现在他感受到了散发自骨髓的通体的阴寒。唐青飞低声说道：我本来也不相信他有这个本事的，可这些天我翻来覆去回想眼前发生的这一切，还有比他是凶手更加合理的解释吗？警方并不知道咱们三个之人的纠葛，只有咱们自己心里最清楚。他叹了口气就说：我们可能从一开始就小瞧他了，他虽然笨没有文化，可如果他从好几个月之前就开始计划这个密室杀人呢，就算他自己想不出来，也可以通过各种渠道学来。这小子有股子倔劲，只要有时间有目的，其余的都不是问题。我居然没想到这个。唐金飞说到紧张的地方，全神贯注地看着潘杰，并没有注意到其他的。说着说着，突然发现潘杰脸色变了。他动动嘴唇想说话，却说不出来。唐金飞心头一紧，还未等想明白，猛然有人一拍他肩膀，耳边传出河南口音的普通话：你俩聊得挺热乎呀。唐金飞回头看见沈强那张憨笑的方脸，差点从床上蹦起来。他一直很小心，只稍微一分神，沈强这家伙居然就进来了。强子，你吓了我一跳，你什么时候进来的呀？唐金飞勉强挤出一丝笑容，看着有点像哭。哎呀，刚进来，我实在是等得太着急了嘛。沈强似乎没注意到他脸上的脸色有什么异常，马上对潘杰说：媳妇儿，你就不要再埋怨我了，千错万错都是我错，以后我保证什么事儿都听你的，还不行吗？他豪气满脸诚恳，还带着一点祈求的神情，把潘杰都搞懵了。他不知如何是好，偷眼瞅瞅唐金飞，唐金飞点点头，潘杰于是就着台阶下对沈强嗯了一声，就等于是原谅他了。沈强高兴的一下给他来了个熊抱，潘杰本能的缩了一下身子，跟接木头人似的让沈强抱着一动不动。他不知所措的望着唐金飞，唐金飞也不知所措的望着他，谁也搞不懂沈强现在这样子是故意装出来的，还是真傻乎乎一无所知。潘杰小声说：强子，怎么？我中午那会儿给你打电话的时候，你在哪儿呢？没在影城吧？怎么打不通电话呢？潘姐今天只给沈强打了一个电话，就是在被夜魔追杀躲进轿车里的时候，他故意不露声色地问着。我呀，我去外滩了。去外滩干什么呀？都说上海外滩漂亮，我之前来过上海几次，还没有仔细瞧瞧呢。本来想叫上你一起去的，可是啊，找不到你，我就自己一个人去了。沈强抱着妻子的背对唐金飞说着：我还以为你跟那些剧组人在一起呢，原来你一个人呢。潘杰看着唐金飞，唐金飞也看着他，两个人神色里充满了猜疑。放心吧，媳妇儿，从今往后我寸步不离地保护你，保证不再让你上一根汗毛。潘杰表情僵硬，没有吭声，被沈强抱着却感到出奇的冷。
我想喝点热汤。潘姐找了个借口从沈强怀里挣脱出来。热汤啊，行，我就给你买去。沈强毫不犹豫爽快答应了，完全变回了过去那个百依百顺的丈夫。他前脚走，潘姐连连打了好几个寒颤。他问唐京飞说，怎么办呢？唐京飞现在也没了主意，不停地揉着光溜溜的下巴。要不我报警吧，我没办法跟一个处心积虑想杀我的人在一起，不用他杀我，我早晚吓得也被他吓死呀。把你手机借我用用。唐京飞伸手掏出手机，犹豫了一下却没有往前递。快给我呀，我让警察把他抓起来。你先冷静冷静，现在报警的话还欠考虑吧。有什么欠考虑的，明显他就是凶手啊。潘姐情绪激动。你没听到他刚才说什么吗？我被凶手袭击的时候，他也是独自一人，还说什么去外滩，分明就是他随口胡编的。但就凭这个也不能证明他就是要杀你那个人呢，警察怎么可能会相信呢？那我就把咱们之前发生的那些疑点都告诉陆警官和邵警官，咱们俩都能想到是沈强，他们肯定也会怀疑他的，只要他们怀疑就会去调查。唐京飞明显没有潘杰这么乐观。你确定就能调查出证据吗？万一查不出来呢？你跟沈强就等于撕破脸了，会是什么后果你想过没有？还有最重要一个问题，你想过没有，你如果把咱们俩的怀疑都告诉警方，势必牵扯到咱们的关系，你到时候怎么说呀？万一曝光了怎么办？即便告倒了沈强，咱们俩也身败名裂了。潘杰顿时呆愣在那儿，不言语了。陆湘云回到地下停车场，这一次他的目的十分明确，破解灭尸。他年纪不过30出头，身为公安部高级刑事鉴识专家，他接触的案子不计其数，足迹遍布大江南北。顶着李昌钰高徒的名号，很多人还未识其人就已经心怀尊敬，这也给他带来无形的压力。每接手一个案件，都是对他声誉的一次考验，他只许成功，不能失败。无罪谋杀 VIP 版本，每天至少更新8集，好听的故事无需等待，直接在喜马拉雅 APP 搜索无罪谋杀 VIP 就可找到购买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加本集标题我的微信咨询。感谢收听。